我这儿发烧照吃麦当劳，咳嗽照吃烧烤，真的没关系。他说不能吃甜的。其实你知道吗？我们咳嗽的孩子，有痰的孩子，我们还可以喝蜂蜜水呢。蜂蜜水可以止咳，可以化痰的。所以甜的那怎么办呀？还有很多糖浆也是甜的，止咳糖浆好多也是。适当的吃吧。不，我就想告诉你，其实吃甜的没关系。他们说吃甜的会容易对那个痰的。只是当时感觉有痰，其实根本不会有影响。你要知道，吃了甜以后开心快乐更重要，明白吧？不用去纠结。没事，我现在水果都不敢给他吃那么好，水果的糖你还担心？首先，我们正常食物的甜度是没问题的。第二个呢，在我这儿不需要忌嘴，因为孩子生病更需要营养，这个不吃那个不吃，哪来抵抗力啊？对，所以不用去纠结吃的方面。我想跟你说的是，在我这儿啊，发烧照吃麦当劳，咳嗽照吃烧烤，真的没关系。因为咳嗽、感冒、发烧是因为护理的问题，不是吃东西吃出来的，而是护理错了。